店。啊，本庙咧为着感念咱土地公啊，长期咧庇佑众生啊，照顾百姓啊，啊，咱连续十五年来咧，每一年本庙咧拢会做一只中青蘑菇大仙姑来祭拜土地公。即届咱所动用的人员咧，拢总十二人员咧，用两天的时间咧来做做这只大仙姑，一部分咧，咱要来祭拜土地公咧。啊，一部分咧照顾地方的居民哦。咱今年度咧，只了中秋蘑菇大仙姑总重量13,660斤。在8月15日，中秋节以前咧，咱庙咧办理这个活动咧，是农民祭拜后咧，搁他去土地公做功德，来做地方的救济，是咱今年度中秋节的一个大活动。感谢各位乡亲父老兄弟，大家中秋节快乐！每一年，咱伫四界佛教庙拢会来办这个活动，就是咱祈求中秋佳节阖家平安。咱特别来为五谷大仙龟开工个典礼，后壁每一年来参加，拢怀着虔诚的心情，而且呢来感谢大家呢共同的信仰，把咱地方咱搁和谐，咱社会搁进步，咱宜兰人会当过较好的生活。再一次来祝福咱大家中秋佳节，阖家平安，大家身体健康。中秋节是咱台湾非常重要、全家团圆的节日之一。中秋节也是咱好的精神，像咱讲土地公伯来圣诞千秋。我想咱世界金土地公是咱全省知名的庙宇，伫文化文创的庙宇方面做了非常的好。伫每一年咱的中秋佳节，拢有啊举办咱新区开工点灯的典礼。除了敬奉咱四边好的精神来神威以外，也伫啊为着地方弱势家庭，咱遐老人时代长青时寒，啊咱遮便利来做贡献来奉献，无大家来享用。拜了，古人第二天啦，人讲啊，以谢银灰啦。所以讲，我有这中间，我有机会做伙，啊，我就去甲这个指挥官讲，甲政团主任官讲说，咱土地公啊，这灵神哦，你来这甲拜拜，啊，固然哦，起因很顺利，啊，是不是来上一个遍来这永久纪念，你非常乐意。啊，所以讲，你9月9日，我们南局部的这个等于说，前指挥官，啊，今晚是南侧中心的刘佩芝指挥官哦，亲心来这土地公赠送啊这匾。所以我叫一个宜兰前运会开幕以谢银灰啦，啊，这是见证去年我们这个七运前，因为啊阴雨连绵，然后来拜拜庙祭祭后，所以啊对土地公啊，等于说啊感谢土地公的庇佑。